去名。橘色小猫看见陌生人有些紧张，在里长的安抚下很快恢复平静。三峡区鸳山里里长周文美今年获得新北市政府特优里长表扬。平时就喜爱动物的周文美，2022年底与新北市动保处合作，在里办公室内开设三峡第一座动物认养小站，到今天已经有七只猫狗顺利找到善心人士饲养。周文美表示，今年获得这项殊荣要感谢志工们的一同努力，让鸳山里的各项事物能够被外界看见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有四个绿美化，四个点，还有就是我们认养小站，我们是去年十二月开始成立，所以已经有认养七只出去了，很开心。然后这四个绿美化点哈，就是由我们的巡守队，由我们的志工团队们，就是大家轮流去清扫、去维护这样。其实有蛮多里民会打电话来问我说，啊哪里可以有认养这个小猫的去抓的去带小猫的地方。那刚好动保处刚好有跟我接洽上，然后我就跟他就是因为这样的机缘啊，所以就跟他们配合。周文美表示，感谢他的家人平时负责帮忙处理里民们的反映事项。目前由周文美的姐姐周文燕担任里办公处执行长，会诊里民的服务事项。周文燕表示，目前鸳山里志工队共有180多人，各自负责里内各项服务。只要接到电话，里长就会骑着机车以最快的速度赶到现场，及时处理里民们的各种疑难杂症。在我背后哈，就是帮我的人有我的姐姐、我的家人，还有我的一群志工们。那我姐姐她扮演的角色就是，她一定是顾办公室嘛，那我在外面跑来跑去，然后他一有接到电话，他就会马上通报我，然后我马上就会处理，这样线上处理，然后包括我们的志工看到哪里路面坏掉啦，好水沟盖坏掉，我的志工马上就会通报我，看到垃圾马上他会处理或者是通报我，比较难的就通报我。那我的姐姐在这儿，她叫周文燕，对对对。那我呢，就坐正在办公室。通常的话，因为我们有组一个那个 LINE 的群组啊，我们 LINE 群组现在已经有三个，一个群组大概500个人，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有三个，已经成立了三个。那我的话就是说，通常乡亲都会打电话到办公室来，然后里长呢就是在外面随时就是说通报的话，马上我电话就给里长啊，直接里长就直接很快的就可以对乡亲做一个立即的服务这样子。今年是周文美第二度获得新北市特优里长的殊荣，周到了里内服务深获里民们的肯定，也吸引了更多人一同加入里内志工服务团队，认养小站也不断的帮助毛小孩们找到新家庭。记者李根基新北采访报道。